哎，你怎么直接进了呀，华哥？你上。不是，家电维修居然1个月能挣3万，体验100种职业之家电售后工程师。今天我要来体验一下技术工种，终于不用出苦力了，看这一天能挣多少钱。走，哎，你好，师傅，师傅，今天我就跟着你干这一天啊。有什么活你尽管吩咐就行了。我力气也大，不过这个活应该是技术工种，不用扛东西了吧？一会就知道了。一会儿就知道了。看什么样的工作啊，1个月能挣3万。走，到了，华哥。哦，就这里。哎，就这个。那我们上去了。哎，稍等一下，我给用户打个电话。哎，喂，你好，我是你约好的售后服务工程师，现在家里有人吗？哎，好的，那我们马上上来。好，再见。华哥，我们上去。上去啊！好，开工。这边我熟呀，都是老程序，都没有电梯的。对的，这个都是老程序。你好。哎，你好，我这边给你约好的售后服务工程师，这边有机器要退是吧？就里面那个冰箱。好。哎，你怎么直接进了呀？你给穿上鞋套再进。哦，穿鞋套。对，就这个冰箱。哎，对，就这个冰箱。哦，我呢腰不好，你们帮我弄一弄，好吧？没关系，小问题，这个交给我们吧。好的，谢谢啊。好，华哥，你上。不是维修吗？我们这个维修和退机都是一样的，因为他在退机范围内嘛，他要退来就只能退来。抬下去。对，交给你。本来以为不用扛东西了，是过来搞技术工作修一下了，现在还是要扛啊？都一样的。啊，行，那这交给我，交给你。好，交给我。就快乐向前车没扛到冰箱，来这里维修师傅，这个扛冰箱我挺有成就感的啊！以后冰箱交给我。好。对，好。是吧？像这种退货还要负责把它扛下来的，额外收费吗？肯定不收费的呀，这老小区都是一样的，都是免费退换的。上次遇到一个95岁的小姑娘，买了一个冰箱，后悔了，住6楼还没有电梯，最后是我们把它搞定了。这种老小区就算有电梯啊，要是电梯坏了呢，他住在20楼、23楼的，那电梯坏了也扛下来。扛呀，那我以前扛过了，我们扛的是这样的，每一层都得多加钱，那加不加？不加，都是免费，做服务都是这样的，都是为了客户方便，客户全程只要在手机上面操作一下就可以了。这方便。哎，那现在帮下来，这个冰箱怎么办呢？那我们拉回去交给其他同事就可以了。还拉回去？啊，对，那必须要拉回去。来，交给我。华哥，哎，这是一个6楼的退货，我们上去把它搞下。也是6楼。对。退啥呀，大师？一个空调。哎，你好，我们是您预约好的美的售后服务工程师，是不是就这一台空调？哎，对，是的。怎么回事啊？哦，是这样，就是原先我是想买这个中央空调的，但我现在家里也在装修嘛，师傅告诉我说，我现在这个空间其实不需要用到这么大的一个中央空调。是的。不会又退货吧？那没办法，他这个用不了嘛，只能满足他的要求呀。6楼。哎，那6楼该扛的还要扛呀。好的，交给你了。交给我吧。啊。好。是吧？你今年岁数多大了？我20岁了。50岁了。对。你干这一行干多久了？干这个行干年头都了20多年了。老家哪人来是吧？合肥的。按照我们这样的频率啊，一天能够做个几单呢？这个一天做个6、7单、7、8单。6、7单、7、8单。对，就要看这个楼层高低了。像这个就干的不多了，就连扛带修。对。像这个行业，就是1个月能挣多少？一个月啊，反正1万嘛2万应该差不多。2万有。对，2万一个月。那有时候有休息日不？休息日这不在于你自己了呀，在于自己了。对，你想，哎呀，我这样干累，我休息一下，你休息你就没钱嘛。那体能好点的3万能不能干得到？能干得到，真的能干得到吗？真可以干得到，只要你能干，包你能干到。那我这个体能今天你带我干，绝对来，我看这一天能干多少？绝对走，一个月能满足你。好，哎呀，今天还算幸运了，都在这一个片区里面，都在一个片区啊。哎，干得挺顺利的。那你们平时片区会不会分得远？那不会的，它就是按区域来的。啊，那单子能够多一点。对。如果你肯干，那可能把你区域划大一点，那可能就多一点，人得多劳嘛。大概每天的工作时长要多久？这个不一定的，一般情况下干一台大概在40分钟，40分钟左右。对，今天的工作终于结束了。原本以为售后工程师干的是精细活，真没想到又要扛冰箱，还要扛空调。不过说实话，现在各行各业对于售后越来越重视了。但是像这些工作也都需要人力来做，特别是像黄师傅这种技术与体力的结合。其实1个月3万块钱真的没有什么好挣，脑力、体力
精力，还要怼这个时间的长度。黄师傅也说了，基本上你要挣到3万，可以说是1个月没有休息，每天要干个10来单左右，每单呢大概在40分钟。不过也要看运气啊。如果说是像上海这种老城区没有电梯的，那就尤为的辛苦了。兄弟们还想看我体验什么样的职业，直接打在评论区，我马上就去。